哎，大家好，我是金高山。这两天现在说话比较有磁性，主要是因为感冒。这两天也没跟什么老莫接触，应该不是猪流感，所以说不用担心。我现在在利亥大学，是在滨州北部的一个小镇叫白斯罕，中文翻译叫伯利恒，就是说比较美国老美的伯利恒很多的白斯罕，耶稣就出生在这个中东那个白斯罕。这个转眼这个10年已经过去了，这个时间过得是挺快的。想当年我跟那个张坚我们俩在一起的时候，都还是毛头小伙子，平时出去吃饭的时候都是常老师或者许明远出去掏钱，我们跟着蹭饭。这个转眼之间已经10年过去了，我们俩都成当爹的人了。不过现在小孩儿像我们学校来这帮小孩都是什么85、86以后，哇，整整小了10岁啊，差了一代啊。所以说平时也可以倚老卖老，说什么这帮小孩那个小孩，什么这个 kid 那个 kid， 可以当回老人了。这几年我也没什么太多的变化，对啊，就是说在这儿过的。就这儿生活很平淡，平时这老美的东西什么都吃，当然不像张亮这没了米饭你没法活了。平时什么娱乐呀，就是打球运动，这个看球嘛，这个足球是不能看了，只能看看这个什么，不过平时也挺好，看看棒球橄榄球。说实话不是吹牛这2项运动我还算专家。懂得还行，跟别人吹牛还行，当然不是打球了，这是像赵括那种纸上谈兵了。这小身板玩那个什么橄榄球是不行的，一撞就飞了。跟大家就是啰嗦了这么多，我平时很唐僧的，这是出了名的。不过自家人嘛，多啰嗦几句无所谓。这10年，这真是10年过去了。最后就祝大家身体健康，工作顺利，生活愉快。谢谢大家。各位老师同学大家好，我叫王栋，我是2000年入学，2004年从我们芯片中心拿到的博士学位。我现在在美国UC San Diego 做 postdoc， 转眼已经毕业快5年了，心中非常想念咱们中心的老师和同学。我叫陈小芳，我是2001年入学，2004年硕士毕业。现在我在美国 UC Irvine 读博士学位。我非常想念在中心时丰富多彩的生活。各位老师同学大家好，我叫刘鹏，是2000年入学，2003年硕士毕业。现在我在 UC Berkeley 读博士，在生物芯片中心的几年，为我们打下了良好的基础。我们为是生物芯片中心的一员而感到骄傲和自豪。我们非常感谢生物芯片中心给我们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学习工作环境。感谢各位老师对我们的指导和培养。感谢各位老师在我们学习生活中的关心。我们衷心祝愿中心的各位老师和同事工作顺利。祝愿各位同学学业有成。祝愿中心蓬勃发展。我们也祝愿博奥公司更上一层楼。大家好，我叫周一鸣，我在2000年9月份的时候进入芯片中心，跟随陈金老师攻读博士论文，然后在博奥大概待了将近5年的时间，在2005年博士毕业以后，来到了美国。清华生物芯片中心从建立的一开始就聚集了来自各个不同领域的非常多的专家和同学们，这使得我有机会在这5年中不但在自己的方向上有所学习，有所斩获，而且极大地拓宽了我的视野。最近几年虽然没有机会继续跟各位老师、同学、同事们一起战斗，但是还是非常关心芯片中心的发展。每次能在媒体上看见关于芯片
中心取得的每一项成果，心里都感到非常的自豪。在这里，我衷心的祝愿清华芯片中心在未来的岁月里继续发展壮大，乘风破浪，早日成为中国生物产业的航空母舰。谢谢大家。各位老师同学，大家好，我是沈科月，我是于哲。我和于哲在2001年到2004年在生物芯片中心工作和学习。现在我们在哥伦比亚大学生物医学工程系学习，正好赶上生物芯片中心10周年庆典。但是很遗憾，我跟于哲没办法回去和大家一起庆祝。在这里呢，我们想祝福芯片中心的事业能够欣欣向荣，蒸蒸日上。祝老师和同学工作顺利，学业有成，也祝福大家身体健康，生活愉快。嗨，各位亲爱的老师、同事、同学，大家好，我是钱关新，好久不见，很想念大家哦。我现在在美国加州大学梅赛分校做博后，还是从事生物芯片研究。学校呢，在梅赛的小镇，这里生活非常舒适便利。对于这次生物芯片中心10周年庆典，我由衷的感到高兴和自豪，只是遗憾不能回去参加。特此，我要通过这个视频，祝愿大家身体健康，事业腾达，万事如意。谢谢。Hello， 博奥的老师、同学还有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熊强。2006年我毕业于博奥的微型全分析系统部，现在在美国明尼苏达大学攻读博士学位。也是由于这个原因，非常遗憾，今年夏天我没法回去和大家一块儿见证那个博奥10周年的10周年庆这一非常激动人心的时刻。也特此送上这段视频，表达我对博奥的衷心的感谢以及真诚的祝福。回首我在博奥短短的3年学习时间里面，可以说是感触良多，而且受益终身。举个非常简单的例子，由于当年陈老师非常严格的要求大家的幻灯片制作，使得我在美国的3年期间里，我的幻灯片制作水平远远高于同行。而且就在前些日子，隔壁一个实验室的博士后还专门请求我修改他的要说的感谢和祝福的话有很多，不过这里就不多占用大家的时间了。最后呢，我想祝福我们的陈老师、周老师、邢老师还有黄老师身体健康，也更加祝愿这个博奥大家庭事业蒸蒸日上，在今后的日子里更上一层楼。好，谢谢大家。好。清华生物芯片的各位老师同学，大家好，我是07届毕业生刘世立。我在这里怀着激动的心情，和大家一样，一同来庆祝清华生物芯片10周年这一历史性的时刻。请接受我衷心的祝贺。清华生物芯片在短短的10年间，从无到有，由弱变强，以致现在处于国内国际领先的地位。这是大家有目共睹的。作为清华生物芯片曾经的一员，我为此感到骄傲和自豪。同时，我也亲眼目睹了陈老师周老师他们这些清华生物芯片的创建者们所付出的艰辛努力。真可谓是10年磨一剑，风雨铸辉煌。我在清华生物芯片所受到的培养与训练，以及老师们言传身教的治学态度，使我受益终生。在此，我向各位老师们表示衷心的感谢。转眼离开清华生物芯片已经2年了，在这2年里，我一直在华盛顿大学做免疫学方面的研究。虽然身在国外，我一直非常关注清华生物芯片的发展。怀着一颗感恩的心，我衷心的祝愿，也坚信清华生物芯片的明天更美好。谢谢。